跑就会发下去。张一翔同学，请你回座位。昨天龙山你也是。姐，爱不分年龄大小，跟我念一遍。两千年后出生的小孩都跟你一样，偶像剧看太多了，这么会撩人。那我撩到你了吗？请问我做错什么吗？影片都已经传开了，你在台上勾引我儿子，然后你现在问我，请问我做错什么吗？你有什么资格当老师啊？你没资格教我儿子。会长，早上的事情跟陈老师真的没有关系，是张一翔他突然间就出来。你还在怪一翔？你到现在还在包庇他？如果会长已经看过影片了，那我觉得你应该很了解当时状况啊，是你儿子做出冒犯的举动。如果你要救责，请你就失了。我好怕你不理我啊！你为我闯的祸已经够多了，我不能再这样继续了。在利用我的时候顾虑过这些吗？你凭什么现在甩开我啊？那不是真的，你这个只是不甘心，那不是真的喜欢。因为喜欢，所以开始担心、害怕、逃避，甚至找任何理由阻止我心里对你的感觉。但是你明明知道你在我心目中有多么特别，多么重要，我为什么还要骗自己啊？你才高三，你知道我几岁了吗？重要吗？喜欢就是喜欢，没有任何原因，没有任何理由，我不在乎别人怎么看，我不怕我妈，更不怕爱上你我的未来会变成怎么样。我一直怕你不要我。我喜欢你。你不怕我利用你吗？就算只是在利用我也没有关系，我什么都不怕。讲话那天他陪你跟你外婆吃饭的时候，你们真的是有吃饭而已吗？你们真的是有吃饭吗？你说话啊！你知道跟我同年龄的女生在干什么吗？结婚生小孩，就算没有结婚生小孩，也在准备结婚生小孩。我不知道我自己在这边跟你干嘛。
等你大学毕业之后，我都几岁了？女人有几个四年可以等？那我们现在就去结婚，反正我满十八岁了，我不用问任何人。我们现在就去结婚。你开什么玩笑啊！我不想再浪费时间了，我们分手。分手？你不是说我们只一起睡过吗？不是，你根本没有承认我们在一起过，你只是把我当玩具而已。在你眼里，我到底算什么？你真的爱过我吗？